那您刚刚提到的这个现状其实是很让人担心的哈，但是呢，我们还是想要了解一下，到底怎么样去具体的区分，比如说您刚刚提到的这种，它是病理性的呼吸困难，又或者是一个我们真的是由于生理性的衰老、生理性的衰退而导致的，有没有一些我们自己就能够去把控的这种红线？有的。除了刚才提到的是一个持续性的一个呼吸道症状以外，还有就是关键看趋势和对生活的影响。生理性的衰退是一个缓慢的、温和的，可能我今年爬5层楼喘，那明年呢，我还可以爬5层楼喘，这个变化是不太大的。那病理性的进行性加重的，比如说去年可以轻松爬3层楼，那今年呢只能爬2层楼，还得去休息一下。或者是以前可以快步走半个小时，现在呢1刻钟以上呢就上气不接下气。另一个呢核心症状呢就是持续性。那如果说咳嗽、咳痰每年持续3个月以上，或者是连续2年以上，这就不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感冒后的咳嗽，一个可以恢复的那种的一个肺部的疾病，是需要提高警惕的。那我简单的总结一下，就是说我们不能够把持续性加重的这种呼吸困难和每年固定都会犯的这种咳嗽啊、咳痰啊当成是一种常态，它其实是我们的身体呢正在发出一种信号那接下来还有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呢，就是除了慢阻肺，在很多人的印象当中哮喘它就是喘。就是喉咙里面它有一个像拉风箱一样的这种声音那难道还有不喘的这种哮喘吗？有的，就没有这种喘息的，刚才说的拉风箱的哮喘也是有的，尤其是在老年人群体当中，就是典型的带有明显喘息型的哮喘的比例反而它是没有那么高的，更常见的是那种不典型的哮喘，它就像一个变脸大师一样。最常见的2张脸的，第一呢是只咳嗽不喘，医学上叫咳嗽变异性哮喘。那这种症状呢，它可能只有一个干咳，那晚上躺下以后到凌晨的时候咳嗽更厉害，因为它遇到了冷空气、油烟这种刺激性的气体以后，它就会咳嗽不止。这种咳嗽呢，就是有很多人认为它只能是就是又受到了刺激。但是呢，其实正常人如果受到刺激以后，它是一过性咳嗽，可能咳嗽2-3声就没有了。那这种刺激源走了，它就应该止咳了。对，是这样的。咳嗽变异性哮喘就是给它一点刺激，它会持续的咳嗽，它自己都停不下来那种咳嗽，咳嗽变异性哮喘。那第二呢，就是只闷不喘，叫这个胸闷变异性哮喘。那这种情况下呢，是胸口发紧、胸闷，像压了一块石头以上，尤其是在夜里边是比较明显的，但听不到这个哮鸣音。刚才就是前面提到那种有喘息的那种哮喘，就是那个拉风箱是那个哮喘是一个非常严重的发作性哮喘，那相对来讲人数是非常少的，尤其在年轻人里边可能更多见一点，那种是需要紧急救治，气管插管或者是紧急的药物去救治的。但是呢，我们更常见的就是刚才我说的后边这2种。但是呢，很多人会觉得这个听不到这种喘息的声音，以为呢这种胸闷呢是心脏的问题，他就会去心内科去看。那查了一圈呢，很有可能就是没有查到一个关键的一个地方，所以耽误了这个呼吸的这个诊治。对，其实这个和我们日常的这种常识还挺不一样的哈。我们总会觉得，这个哮喘嘛，它至少应该是喘的。如果说不喘，只是胸闷的话，那大概率我们总会觉得往心脏这边去想哈。那这也非常容易导致我们自己的误判。那这种不典型的哮喘，如果长期当成是气管炎或者是心脏不好，拖着不治，甚至是治错了，那可能会产生什么样的后果呢？这个后果是很严重的，就是哮喘和气管炎呢，它的治疗的方式完全不一样的。这个气管炎的治疗方式是消炎药咱们平时知道的这个佐氧或者莫西等等药长期吃，那种消炎药它是对于哮喘的症状是没有任何的改善的一个这个方式的改善的一个优势的。那在这个哮喘的发作过程中呢，如果说它严重影响到了睡眠、生活质量，或者是导致焦虑，或者是由于这个哮喘的急性发作导致了一个生命的危险，那都是一个影响是非常大的。就是长期得不到控制的一种哮喘，它是一个持续的炎症。那这种炎症会导致气道结构发生变化，气管壁增厚，医学上叫做一个气道重塑。
但一旦发生了气道重塑，那肺功能下降就变成一个永久的。也就是说，这种哮喘呢，如果说你不去治的话，这哮喘的发作会越来越频繁。它也不可逆。对，它变成一个不可逆的这个肺功能减低。那更危险的是，一部分的一个不典型的哮喘呢，如果一直不治疗，未来可能会发展一个典型的伴有喘息的严重哮喘，就是刚才提到那种有那个拉风箱那个声音的这个哮喘。那急性发作以后是非常的危险的，可能会这个导致一个这个生命危险，或者是其他严重的并发症。那其实这个后果我们听起来已经觉得非常毛骨悚然了啊。那对于我们的中老年朋友来说，有没有可能我们能够及时的发现和揪出来这个隐身的哮喘？有没有一些比如说它和我们日常的这个生活当中出现的那些普遍信号不一样的一些预警呢？有的。请各位中老年朋友记住以下几个关键词。第一个就是夜间，然后就是凌晨，还有就是刺激性的干咳，还有就是莫名的胸闷，都能囊括出刚才这几种哮喘的一个典型症状。那如果您咳嗽或者胸闷有以下几个特点，要警惕了。第一个就是时间超过8周，第二个就是在夜间或者是凌晨加重，第三呢就是有冷空气、油烟、灰尘等明显的诱因的一个诱发，第四呢就是使用普通的感冒药、止咳药、消炎药，这些效果都不好。那出现这种症状呢，就应该去呼吸科，而不是简单的归咎于咽炎或者气管炎。去呼吸科呢，就是需要做的检查就是肺功能，可能去吹那个气儿。那吹气儿过程中要配合大夫过程中，就是可能让你使劲的吸气或者呼气。那个配合好了以后，就可以发现那种特别早期那种哮喘，或者是早期的慢阻肺，就可以提前用上药，预防这个肺功能的进一步的恶化。所以听起来其实是一个我们日常当中应该去敲响警钟的一件事儿。那我们还有很多的朋友，他是家中有这样的患者那我们作为家属，在家中遇到什么样的情况的时候，要果断的送医，而不要继续去观察了。家属呢要学会观察一些这个危险信号。那比如说在以下情况下就不要犹豫，立马去送医。第一呢，就是休息的时候也感到明显的咳嗽、呼吸困难，那说话都费劲儿。那第二呢，就是一个嘴唇、指甲颜色的一个发紫、发干，或者是突然出现了一个意识模糊、嗜睡或者是烦躁。第四呢，就是在家庭养疗的情况下，氧饱和度持续低于95%。这点我就是建议，就是如果是有慢阻肺的患者而且是急性加重过1次或者2次的，那在家里边尽量是长期备一个家庭制氧机，然后呢还有一个止氧这个止氧夹子，就是止氧饱和仪，就可以测到这个止氧的浓度。止氧浓度如果低于90%，就要去医院就诊。第五呢，就是这个常规使用急救吸入剂效果呢越来越差，或者是需要的频繁的使用这个吸入制剂，或者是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就是通过发现以上的这个5种信号来观察自己家里边这个慢阻肺或者是哮喘的老人是不是需要积极的一个就医。好的这些信号呢，我们的孕医生也已经给大家提醒的非常非常的具体了那我们的家属朋友们呢，也一定要牢记。我们刚刚谈了很多关于肺的疾病和养护但是我们仍然注意到一个现象，就是很多有慢阻肺或者是心脏不好的老人，他们的健康状态呢，往往是就是认为肺是肺，心是心但是在临床上呢，他们似乎这二者之间又有一些同病相怜，或者是一些紧密的联系。您帮我们从专业的角度上介绍一下这背后的医学原理是什么？刚才这个是一个误区，就是肺是肺，心是心，就是慢阻肺和心血管疾病很多都是紧密相连的，所以说临床上是有一个词儿叫肺心病。肺心病呢，就是由于长期的一个慢阻肺导致的一个心功能的不全，而长期的一个左心功能衰竭呢，又会导致一个肺的一个硬化或者是慢性的炎症。这两者都是连锁反应，是完全是相关的。长期缺氧又会导致心脏的一个心肌的一个缺氧，然后呢心肌的损伤等等这些情况。所以说，如果说刚才所说的就是胸闷、喘憋这种情况呢，不仅会导致不仅可能是原因是一个肺，但是它的结果也可能损伤心脏。所以说我们在临床治疗的过程中呢，不光是观察大家的一个肺功能的一个变化，也会去做心电图心脏超声等等。长期的一个慢性的慢阻肺患者到晚期的时候，
逐渐加重。如果说你不去管理和控制你的肺功能，到晚期的时候，都是心脏和肺都是最后到一个很严重的一个状态。所以二者之间其实是非常紧密相连的啊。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不能够很好的控制好这个慢阻肺，甚至也可以说是在给自己的心脏埋了一颗雷一样哈。那反过来，其实心脏功能不好的时候，是不是我们也要多去关注，或者说甚至我多去检查一下我的肺功能呢？是的，是的，这个是一个恶性的循环。心脏呢，就像一个水泵，负责把血液全身的血液进行交换，然后把没有氧气的这个静脉血泵到这个肺里面进行气体交换。那个肺呢，就把这个氧气呢再灌输回血，然后再由心脏泵到全身。这过程中呢，就是一个全身的一个血液的一个循环。那如果说那个心脏出现了问题，那这个肺里边的血就会淤滞。刚才提到了一个肺淤血，然后出现一个慢性的肺的硬化，或者是一个肺的炎症。那如果说会让肺变得僵硬，那个气体交换也会变得更低。这过程中呢，就会越来越差。肺和心的过程中，就肺和心都会同时的功能变得非常的差。症状上呢，也会比平时的这种慢阻肺要更重。那医生要鉴别一位喘憋的老人是慢阻肺还是一个急性心衰的加重的，最主要的就是观察这个患者的一个心率的变化或者心电图的变化。这个从平时的症状来看，就是我们是很难直接区分出这两个的。我们需要进行一个进一步的检查，才能确诊是哪两个是有问题。